一个名称，这个输入一个名称呢，这个名称呢，假如说 有重复的话，它就会跳出什么重复的，比如说东京，啊，假设我今天要输入，产生一个新的工作表，按确定，那先判断，如果重复的话呢，就会自动判断已经重复了 ，OK， 已经被使用了，那按确定就离开了 ，OK， 第一个。第二个是说呢，如果说我今天呢，假如说我今天不是重复的，比如说我这个地方哈，像还有什么名称，东京、大阪、北海道好了哈，这也是常去的景点哈。OK， 好，那如果没有重复的话，你按确定，它会自动怎么样，帮我新增一个新的工作表，这放进来 ，OK， 类似像这样，那放的位置哈。当然预设我们可以是在最后面，那如果说哈，你可以让使用者再选，你是要放在后面呢，还是要放在前面呢，还是要放在中间呢，其实这个地方哈，位置都可以让它再选取的，好，比如说我们今天稍微复习一下前面有讲过的，比如说我今天希望放在最后面，而且哈，新增的这个名称放在最后面之外哈，还要把名称怎么样改成，就是跟使用者输入这个名称是一模一样的。好，按确定，就北海道就出来了，类似像这样子。所以会有两个部分，好，两个。第一个的话，先判断什么呢？是否名称有一样。第一个，如果一样的话，就跳离，不要再往下做了。OK， 那如果第二个是，假如名称没有一样，那我就自动帮他增加一个什么？增加一个新的工作表，并且把名称怎么样改成我输入的名称。其实这个前面好像都有用过好几次的了，有没有？还应该还有印象嘛？只是说呢，我们把它抽离出来，给各位再做一次练习。好，来，第一个的话就是说，我先用一个 input box， 好，然后在这边，请输入新增的工作表名称嘛，哈，那输入之后的话丢给这个 name， 这个 name 是一个变数。好，那这个变数呢，我们先判断一下，如果这个 name 是空白的话，表示说里面没填资料， then is sub， 那 is sub 如果这样了，如果空白按确定，它就跳离了， is sub 就跳离，可是其实有时候你会发现，如果说它还要再做一次执行，其实很麻烦，倒不如怎么样呢，如果你的需求是这样，不是 is sub， 而是怎么样，而是再让它输入一次，对，那一般你肯定想说，如果我今天不是 is sub 的话，那我就是 then 哈，可能我这边把它写成这样好了，写成两行字，不过会多出一个 end sub end if。那什么时候不用？像我刚刚是把 is sub 写在后面，因为它只有一个叙述，很短的一个叙述，就放在后面就好，不用 end if。如果两行以上的话，你就要一定是 end。那你可能怎样？你第一个直觉想说，那我是不是可以再怎样？不要 is sub， 可以怎样？再让它，这个注解掉好了，好，再让它怎样？再让它填一次，再让它怎样？再让它填一次 ，OK。那可能这样，如果空字串，再让它输入，可是其实这样变成它再输入，那再输入你不是在判断，对不对？再判断你这个地方怎么办？是不是还在下面还在判断一次？那这样就不对了哈，所以你会变成说。我还有这空字窗，那以后就要再判断，一直写一直写不完，对不对？所以通常不会这样写，通常会这样写啦，就是说哈，我们如果说要让程式嘛，它再让它跳回去的话，假如说哈，这个部分是 VB 的概念，说如果我今天希望，程式跑到这里不是跳离，而是跳回去的话，跳回去哦，这样的叙述呢，其实在很多语言里面都有。跳回去到上面去，继续让它输入。那这边的话会有一个叫做 label 的概念，就是标签的概念。标签就意思就是说呢，我要跳到哪个标签？比如说我要跳到上面这边，那我就给它一个什么一个标签，比如说叫做 re input 好了，假设我今天给它一个标签，标签要用冒号，这个地方就会有个标签 re input 的一个标签。那我要让它跳回去的话，就把这个 is sub 怎么样呢？把它注解掉，啊，暂时留下来好了哈，因为将来如果要用到的话，那你就是 go to 什么 ，go to 跳回去的话 ，go to re input， 这
这样子有没有？它特别重要，勾住自动会变大写。好，意思就是说，如果今天哈有这样的状况，那我就这样，再让它跳到这个标签的位置，继续跑。啊，如果它又空白，那又继续跳回去，一直继续的意思。所以哈，这个标签的写法，我们来试试看好了。OK， 执行起来，如果它空白的，按确定会怎样？又继续跳了，有没有？直到你有输入东西，我才能让你往下走。这种写法其实，还蛮不错的方法哈。OK， 好，那可是如果它按取消，当然就会错误了哈。取消你可能要额外再做判断。那比如说，好 ，OK， 第一关我们已经让它过了，就是说第一关是如果不输入资料，那你就休想要往下走，对不对？那第二关是你输入了，但是可能有重复的，比如说我输入一个什么，输入一个东京好了。那如果输入东京的话，可能你就会不按确定一定会 error， 为什么？因为工作表名称绝对不能够一样，所以呢，你可能有两种选择，一个是要不就是把旧的删掉，增加新的，要不就怎么样，就是再让他怎么样重新再输入一次，可能先跟他讲说名称已经存在了，请你重新再输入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如果东京我的选择权上按确，我看一下，我跳到这边来好了 ，OK， 好，第一步是如果有重复的，那如果说有重复，我怎么判断呢？其实有两种判断方法，好，上面是我们习惯的方法，下面是一般书上会写的方法，两种方式各有优缺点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哈，我们刚刚的写法有没有？其实要怎么知道名称有没有重复 ？For i 等于一到序字点 com， 意思就是说把所有的工作表通通都抓出来，之后怎么样呢？把它的名称也抓出来。名称怎么抓出来呢？透过序次，有没有第几个嘛？第一个先抓出来，它的名称就是东京，东京跟 input 的东京一不一样？一样。这个时候 then 有没有 matchbox 这个名称已经被使用了，跳离一样，跟刚刚的问题一样。如果说你今天跳离了，那他等一下又要再按一下按钮，他会觉得很麻烦。那怎么样呢？我希望他重新跳出一个 input box， 让他重新输入的话，一样的方法。所以这里的话，我先取消一下，哈。因为他好像不给取消，为什么？因为他永远都空的，这下是麻烦的哈。所以如果要假设你会发现哦，像这种也是一个问题。如果你一直怎么样，一直让他停不下来的话哈，你会发现哦，这个时候怎么办呢？关掉也不行，关掉也不行。这时候有同学可能会想说 ，Ctrl Auto Delete， 对，哦，直接怎么样把 Excel 直接结束掉。可是这样也不对啦，对不对？你已经写好的程式你没存档，你不是又要回过头来又要再重打一次吗？对不对？所以哈，如果将来够遇到像这样的状况，程式一直在跑，无法停止的话，那该怎么办？特别注意哦，有个技巧，记得一个组合键 ，Ctrl 按住 ，Ctrl 加一个那个 break 有没有 ？break 是在那个有没有在？Page up 的上面，好 ，Ctrl Break， 有没有看到？这个时候呢，就可以停止了。适用在什么状态呢？尤其是刚刚我们有没有 Ctrl Break， 应该知道位置吧 ？Ctrl 按住，再加一个那个 Break 哈 ，Break 是在中间右上的那个最上面哈，有没有一排有三个嘛？好，那右上右边的那一个 Ctrl Break 之后的话，它就被中断了。所以特别注意哦，如果像刚刚这种，你标签一直在上面，它一直让你不让你跳，除非要输入的话，那你就直接怎么样 ，Ctrl Break。那这个适用这种状况，或者是说哈，有可能你的程式写了一个无穷回圈，经常可能无穷回圈，你停不下来，程式一直在跑，你也可以 Ctrl Break， 它也会帮你中断，那按侦错就可以，侦错之后它会停在这里，这个时候你可以把它停止掉，暂时停止掉。那我们来看一下。这个地方我把它改一下，也是 is sub 我不要，我用什么？我用那个上面也是 go to， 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你可以嘛。如果说它有填掉重复的，你就让它什么 go to input， 让它继续再跑一次。那这里我们来看一下，执行起来，比如东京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它不会，
按到啊，这边哈 ，go to input， 好，那一样的名称执行起来，好，比如说我这边输入一个东京好了哈，那名称一样嘛哈，所以它一定会按确定，它会怎么样呢？已经被使用，先 message box， 按确定之后怎样？跳回到 input box， 所以按确定之后的话，又跳出有没有 input box， 所以不会离开哈。那这边的话，除非你输入一个正确的，比如说北海，比如说这个北海道用过了哈，横滨好了哈，是这个滨哈，好这个 ，OK， 按确定，它才新增进来 ，OK， 好，所以这边的话呢哈，那第二个是有没有重复，如果重复重新再去判断，那判断的方法，这个是一个方法，这个比较。